Hello， 大家好，这里是科技微报，我是风云。今年3月份，小米正式发布的 Mix 2S， 其拍照方面与 iPhone X 基本持平，不过还是没能抵挡住友商华为 P20 系列的攻击。现在，一封雷军深夜小米内部群发的邮件在网上曝光，宣布小米将成立相机部门，并集中全公司优势资源，把小米手机的拍照品质做到世界顶级水平。现目前，国产手机厂商都在强调手机拍照，毕竟拍照的好与坏已经很大程度上决定了用户是否购买本产品了。另外，从网友曝光的小米7将于5月27日上市的照片来看，小米7最快本月中旬就会和我们大家见面。今年是小米成立8周年，又恰逢小米 IPO 上市，新旗舰小米7承载了太多期待啊。明天，锤子科技即将在鸟巢发布坚果 R1。现在，坚果手机官微公布了坚果 R1 的实拍样张。通过样张来看，坚果 R1 的拍照还算不错。而从小姐姐公布的 EXIF 信息来看，坚果 R1 的后置主摄像头光圈为 f1.8， 样张在暗光环境下也能拥有很高的宽容度，这足以看出坚果 R1 的主摄像头还是不错的。有网友表示，坚果 R1 很有可能采用了与小米 Mix 2S 同款的索尼 IMX363 传感器。至于前置，我们能看到摄像头光圈为 f2.0， 有网友表示坚果 R1 会采用1600万像素的前置摄像头，看来这次的坚果 R1 终于补齐了锤子手机在拍照方面的短板啊。不过小编更期待的是锤子明晚能不能改变世界呢？今天一加六的定妆照被曝光了出来，整体与之前曝光图基本一致，正面使用刘海屏设计，背部为竖排双摄，并放在了中间位置。随后一加六官方微博发布了一张海报，并配上尽管去拍，把美交给 AI 字样。可以确定的是，一加六的相机将会支持 AI 功能，而且极有可能前后相机均支持。再来说说配置，根据之前的报道，一加六前置2000万，而后置为2000万加1600万像素的双摄像头，支持无线充电，搭载骁龙855处理器，配备 6GB 或 8GB 运存、64GB 或 256GB 存储组合，这样的一加六你会买吗？ Pocket 可以让你在锁屏界面下应用来电能够直接显示拒绝和接听的界面功能，不过这个功能或许要与中国区的小伙伴们说再见了。据悉，苹果已经对所有的 iOS 开发者发出了公告，中国区 Apple Store 上架的所有 App 都不能支持该功能，这意味着类似微信锁屏状态接听来电的功能在 iPhone 上已经不再可用。除了 iOS 外，安卓手机其实也是提供这个功能的，在锁屏状态下直接弹出网络通话界面。那么该功能的取消对你有没有什么影响呢？今天摩托官方宣布3天后即将开启新机，从海报可以看到该机便是海外发布的 G6 系列手机。值得一提的是，海外版的摩托 G6 共包括了 G6、 G6 Play 和 G6 Plus 三款产品，不知道本次国行会不会带来三款产品呢？按照官方的说法，摩托 G6 将于5月17日正式亮相，国行版可能会冠以 7U2 的名字上市发售，并预装 ZUI 系统。而关于旗舰手机 Moto Z3 会不会同时出现也成了疑点。不过相比 Moto 的新机，我更期待的是联想6月的国民新旗舰。黑莓官方宣布将于6月7日在纽约正式发布黑莓 K2。 目前黑莓 K2 已经通过了工信部的入网许可，其配备了 QWERTY 全键盘、后置双摄像头。和上一代黑莓 K1 相比，黑莓 K2 最大的变化是在配置，而现在一款型号为 BBG100-1 的黑莓新机现身了 Geekbench， 外媒透露该机可能是黑莓 K2 Lite， 其单核698，多核3656分，搭载的是骁龙450处理器，配备 4GB 内存，运行安卓 8.1 系统。从规格来看，该机规格与黑莓 K2 相差较大，后者搭载的是骁龙660处理器，配备 6GB 的内存。另外，该机有望与黑莓 K2 同时亮相，那么喜欢实体全键盘的小伙伴可以关注一下哦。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扫码关注微姐的微信公众号获取更多有趣的内容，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喽。